大家好，我是萨姐。今天做的这个古早蛋糕带着双重的芝士口味，绵密松软，入口即化。视频里也会说一下如何避免古早蛋糕开裂和回缩的情况。先来软化奶油奶酪，隔水加热，用刮刀将奶油奶酪软化成很顺滑的状态。用5枚大号的鸡蛋，每个连壳大约60到65克左右，分离蛋白和蛋黄。古早蛋糕的湿润绵密，主要是用烫面来吸收更多的水分。先把低筋面粉过筛，加热植物油，油温达到70度左右。搅拌成一个顺滑偏稀的面糊。如果油温太高，你会发现出来的烫面就会很厚，流动不了，这也会影响之后蛋糕糊的稠度。倒入牛奶搅拌，由于面粉加热之后已经失去了筋度，所以转圈搅拌也不用担心面粉起筋的问题。面糊吸收了牛奶中的水分，加入软化好的奶油奶酪，现在的奶酪面糊看起来不光滑，没关系，分3次放入蛋黄搅拌，每次加入2颗蛋黄。面糊渐渐变得很丝滑，因为蛋黄促进了面糊的乳化。提搅拌头，面糊会缓慢地流下。加少量的香草精华，增加香味。这时可以开始预热烤箱至135到140度。想要古早蛋糕不开裂，蛋白的状态就要拿捏得非常好。蛋白里倒入少量的柠檬汁，也可以用白醋或者塔塔粉来替代，主要是为了增加蛋白霜的稳定性。先中高速将蛋白打发成粗泡，加入1/3的细砂糖，继续中高速打发，直到出现细密的气泡。加入另外1/3的细砂糖，中速搅拌，出现明显的纹路。提搅拌头，蛋白霜的弯钩还是不成形。加入剩余的细砂糖，改成低速，直到纹路变得非常细密和有光泽。提搅拌头已经出现比较坚挺的大弯钩状，就不能继续打发了。如果打发成直立状或者小弯钩状，烤制的时候蛋糕表面就会很容易开裂。把1/3的蛋白霜放入蛋黄糊里，刮刀用翻拌的方式由下至上的翻搅，好像我这样一边翻搅一边转动容器，可以保证蛋白霜和蛋黄糊完全搅拌均匀。之后直接倒入剩余的蛋白霜里继续翻拌。如果蛋糕糊表面出现大量的气泡，就说明开始消泡。一般这种情况和芝士蛋黄糊的厚度、蛋白霜的状态和翻拌手法都有一定的关系。这是一个7寸5厘米高的模具，垫上烘焙纸，边上比模具高出2到3公分。先倒入70%的蛋糕糊，铺上4块芝士片，然后倒入其余的约8分满，
轻微的晃动一下模具，或者用牙签画圈，去除蛋糕糊里的小气泡。把模具放入一个大一点的烤盘里，倒入热水，大约2公分高。水浴法用热水和冷水都可以，主要还是要根据你自家烤箱的情况来决定。中下层135度到140度先烤大约60分钟，然后145度再10分钟，155度再烤5分钟。除了蛋白霜打发程度之外，以下几点都可以有效地防止蛋糕的开裂。用逐段升温的方法，先低温将蛋糕内外都烤熟，然后升温让表面上色。古早蛋糕放凉之后回缩，很大程度就是因为蛋糕表面已经完全上色，但是内部还没有熟透。放凉之后，蛋糕组织无法支撑。烤盘建议放在下层或者中下层，避免表面受热过快导致开裂。用烤箱温度计监控烤箱的温度，每个烤箱温度都不一样。烤制期间，随时观察蛋糕膨胀的情况，来调整温度。出炉之后马上脱模，以免湿气凝聚。完全烤熟的古早蛋糕，放凉之后依然不变形，切开不会有沙沙的声音，内部的组织极其的细腻绵密，双重芝士味扑鼻而来，入口即化。大家在家做完之后，可以发作业到我的 Facebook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离开前别忘了订阅、点赞和按下小铃铛。我们下集再见。